最近很多钓友都在后台私信问立春后如何选择浮漂，个人建议选择吃前2克左右的浮漂，还有我们的漂木，尽量选择长一点点的，这样看得更清晰。因为春天不像冬天鱼口那么轻，所以我们选择的浮漂漂木尽量大一点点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鱼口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漂相就特别的清晰。